听人劝，吃饱饭。上次我在这抓了不少皮皮虾，有老铁建议我把抓皮皮虾的网放的时间长一些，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。这已经放了1天1宿了，带着缠杆盐子来看看今天到底能抓多少皮皮虾吧。Nice， 不错不错，一个人都没有，这我就不用担心2条网被偷了。这个季节能吃到皮皮虾简直是太幸福了。我的网就下在前面拐弯处，到那头拐弯处。好了，我下去看看我的网，别让人偷走了。好了，找到了，这是第1条网，看起来第1条网没有被人偷，不错不错，真的很不错。把鞋孔里的水倒一倒，放在旁边晾着就行了。已经是迫不及待了，下面的皮皮虾估计是满满当当的。不挠不挠，这个网头上就有好几个大皮皮虾，太棒了！捡皮皮虾的工作就交给缠杆盐子。虽然缠杆盐子捡皮皮虾笨手笨脚的，但是缠杆盐子吃得快呀。这条网是最短的一条了，还有一条特别长的网，那条长网上的货估计更多。快瞅瞅这大皮皮虾，太像样了！这个大皮皮虾看起来就很肥的样子，真的是鼓鼓囊囊。继续，别耽误时间了，赶紧收完这一条，收另一条。在这里抓的皮皮虾是最肥的，在这里的螃蟹也是最肥的，个顶个的满黄满高。我去，这大螃蟹真像样，这么大的螃蟹太好吃了。今天缠杆盐子确实是有口福了。这么大的螃蟹估计怎么也得有半斤了，半斤一个的大石甲红太漂亮了。来，继续，太多了，今天的货太多了，根本就吃不完。这是一个大梭蟹，仔细看缠杆盐子的吃水都拉下来了。来了，又是一个大梭蟹。今天怎么也得把这个小桶给装满了。皮皮虾这么多，我还是比较有信心的。给皮皮虾打点水。继续，这块网快收到头了。还要告诉你们一个坏消息，今天这个小桶是装不满了，因为我刚才下去一趟，另一条网找不到了。另一条网的长度是这条小网的2倍，估计是2头太明显了，被晚上赶海的人看见了。烦死了！被偷了就被偷了吧，也无所谓了，谁让我这么放心晚上放在这1宿的，毕竟人家还给我留了一块呢，有这么一块就可以了，够吃够用。这个大皮皮虾挺大的。我在想被偷的那块网上到底有多少货，偷我网的人会不会也实现了皮皮虾自由呢？看起来今后在这下网抓皮皮虾必须得有人在这看着了。好了，不想这么多了，看看咱今天的收获吧。也可以啊，这皮皮虾的个头看着就很肥，这是最大的一个石甲红了。这么大的石甲红，老铁们你们抓到过没有？记得关注再走哦。